这是一个人人分享的时代，这是一个实现自我价值的时代。以公司为平台，以团队为架构，公司赢，团队赢，个人赢，拿全球分红，被动倍增永续的收入模式，成己成人，薪火相传，与爱同行，不离不弃。这个舞台可以改写人生，相信自己，相信一家。直销公司、直销产业能够让个人快速地依靠公司、依靠平台、依靠团队，能够让我们每一个个体都能够快速地实现自己的人生目标。大部分人认为投资还是传统的投资，就是投钱，而直销也是个投资，它投的是什么？它是一个人脉的投资。在一家国际这个平台上，我深深地体会到，系统改变人生，平台改变命运。系统是一群有共同价值取向的人团结在一起，经由 N 个人、 N 个时间、 N 个地点，大家团结在一起做一件与你自己有关的事情。实际一家的产品我了解呢是非常的简单，因为我关注的就是一个产品的使用率，重复使用率会不会很高，所以这个产品使用率是非常高，这是我看好的。一家国际的奖金制度，它是融合了太阳制和双轨制，双轨制就是可以借力，太阳制可以去超越，就是适合于每一个人去做。一家的使命就是成己成人，薪火相传，与爱同行，不离不弃。当时跟我们讲的时候，我们只是认为是个口号，实际我们越接触这家公司，我们越理解这家公司的成己成人薪火相传，就是我们每一个人带着下属会员，每个人可以成功。一家国际有它自己最大的亮点，就是它的三大运作、五大优势。这个行业最大的魅力就是可以建立一个永续被动倍增的一个财务收入，当你团队快的时候，跟的人越来越多，你的收入会越来越大，你的倍增速度也就会越来越快。相信自己，相信一家，相信产品，在这个系统中不断的学习，不断的坚持，不断的努力，不断的感悟，我们当初因何出发。我们有一句话叫做，你的态度决定对方下单的速度，你的决心决定对方下单的信心。你只要掌握好了一个信和心态这三个字，你一定能够成功，而且可以快速成功。